没想到感觉这么好。我第一次跳伞感觉非常激动，因为在地面训练了这么久，特别是踏离进门的那一刻，感觉自己这段时间训练的成果都非常的好，然后也算是实现了自己的一个梦想。一伞的速度非常快，操纵也比原伞会灵活很多，对我的一个突破，也是对我们女兵集体的一个突破吧。